咳嗽貌似小病，却最令人烦恼，不但自己难受，而且影响别人，往往千言难愈。咳嗽是一件很痛苦的事儿，而且病程比较长，往往咳嗽还需要持续一段时间。咳嗽多发于感冒或感冒以后，大致来说主要是呼吸道感染所致引起的呼吸道感染，或支气管有炎症、肺局部有炎症。咳嗽是一个常见的疾病，小孩子很容易患上，上了年纪的老人也容易得这个病。咳嗽起来很难受，而且不容易好，怎么办呢？可以用中医和西医来治疗，也可以用食疗和水果来配合着治疗，效果也很好。咳嗽初期是先有上呼吸道感染引起的，初期可以先吃些上呼吸道的消炎药，再就是需要注意不要吃辛辣和寒凉的食物，适当的增加饮食的营养就可以，多吃含 VC 和 VB 多的食物。有些小偏方也是可以缓解咳嗽甚至治愈的。下面小编为你介绍咳嗽的一些小偏方。一、冰糖燕窝粥治肺虚久咳做法：燕窝10克，大米100克，冰糖50克。大米淘洗干净后放入锅内，加清水3大碗，旺火烧开，改用文火熬煮，将发好纯净的燕窝放入锅中，与大米同熬约1小时，加入冰糖融化后即成。适用滋阴润肺，止咳化痰，治肺虚久咳及咳喘伤阴。2、豆腐加糖止咳化痰平喘做法：豆腐500克，红糖、白糖各100克，把豆腐当中挖一窝，纳入红、白糖，放入碗内隔水煮30分钟，一次吃完，连服4次。适用清热、生津、润燥，治咳嗽痰喘。3、玉米须橘皮治咳嗽做法：玉米须、橘皮各适量，共加水煎，日服2次。适用止咳化痰，治风寒咳嗽、痰多。4、萝卜猪肺治咳汤做法：萝卜1个，猪肺1个，杏仁15克，加水共煮1小时，吃肉饮汤。适用清热化痰，止咳平喘，治久咳不止、痰多气促。5、橙子橙中含有一般水果具有的成分，皮中的橙皮带能降低毛细血管脆性，防止小血管出血。按照以下几种方法食用，还能主治热病伤津而减口干舌燥、肝气不舒而致胁肋疼痛、乳汁不通、咳嗽多痰等。6、柑橘有生津止咳、润肺化痰、醒酒、利尿等功效，适用于身体虚弱、热病后津液不足、口渴、伤久烦渴等症，榨汁或蜜煎，治疗肺热咳嗽尤佳。7、梨子梨是民间止咳用的最多的一种水果，有生津止渴、清热止咳的功效，做法也很多，可以和川贝、冰糖或蜂蜜一起熬制食用，还可以将核挖去，将冰糖、贝母粉加入蒸熟后直接食用，效果都不错。8、百合润肺止咳、清心安神，对肺结核、支气管炎、支气管扩张及各种秋燥病症有较好疗效。熟食或煎汤可治久咳、干咳、咽痛等症。9、苹果一般做法适合泡好的银耳、枸杞、枣等一起熬汤喝，有润肺止咳的功效，还可以用苹果榨汁喝，对治疗嗓子嘶哑、预防咳嗽有一定的作用。嗓子干咳、有异物感、咽炎太难受，找调理师为你解决问题。免费咨询咽炎调理师公众号：咽喉问题指导。